10月20号，肖战、宋祖儿合体拍摄的大片曝光，两人校园风主题，俊男靓女，颜值十分养眼。照片中，宋祖儿身穿白色连衣裙，肖战身穿运动套装，两人都脚踩白色休闲鞋。宋祖儿头靠在肖战的肩上，形成了最萌身高差。另一张照片中，两人手拿泡泡机，开心地玩着泡泡。穿上校服的肖战简直帅呆了。宋祖儿坐在肖战旁边，化身迷妹，手托着下巴望着肖战，俊男美女的组合也太养眼了。这又是标准的清甜校园剧照啊！俊逸学长和甜美学妹暧昧也好，暗恋也好，都足够让你脑补一场场浪漫剧情。网友纷纷留言称，祖儿甜甜的，学长帅帅的，帅哥美女我太期待了，他俩好好看呀。